好的，我们继续回到比赛来看双方的第五局啊。这局双方各有上手，但是都没有太多的得分。好，右下方底袋这是漏球了呀，四家辉完全是有机会掀翻罗布逊的，拔萝卜，好球，打进以后直接接到黑球。顶一下上方的红球，借停，漂亮！右下方底袋这就接上了。斯家辉的手感确实越打越顺了啊，第一局有点展不开手脚，但是现在准度也上来了，围球他也比世锦赛的时候要好一点。继续围着黑球来吃，现在球形是相当漂亮的一种球形，奔着一杆超分来打没问题的。好，往下一蹬，这是黑球一个稍微向下的角度。右边中袋看一下有下球的。小提杆往下一点，继续连接黑球。右下方底袋还是有下球的。黑球又接上了。这个涨分涨得很快呀！当然，左侧边库的这颗红球是足够做保险的，吃库蹬起来，所以施家辉现在放开手脚去打就行。一杆超分了，咱就收拾收拾东西走人，是吧？蹬下来，黑球一个稍微向上的角度，多少得带一下球队，力度不用太大。他选择蹬起来去单叫啊，单叫右下方底袋。有单下的，平均的出杆时间21秒，不是太快啊，不过也可以了。现在思考的偏多，三颗红球从最左边拆起。你看一下粉球左边的这一颗是有中袋的，左下方。好球，中袋打进，现在领先43分，台面51。黑球一个反角度，没问题，把这个粉球顶开以后，这就奔着超分来了，没有什么悬念了啊。好球，顺利超分啊！斯嘉辉今天的状态是相当神勇，虽然说第一局受了一点挫折啊，但是后面很明显的能看出来，斯嘉辉在逐渐的恢复手感。领先51，台面43。打进粉球或者篮球啊，先保一下自己的胜利果实。当然，如果上半区的这颗红球能打进，这就直接保下了。他在看分数，记分牌啊，肯定是超分了。
他选择了绿球，为了更好的叫上半区的这一颗。最后一颗，最后两颗是吧？领先54，台面43，罗伯逊不好翻盘了。68. 好球，这就拿下了，别摔袋，别摔袋，哎，好，没问题了。69. 领先55，台面35，超了20分。罗伯逊肯定不上来啊，站起来就是握手，恭喜你，小伙子打得不错。好球，这个时候直接开始甩狙了，传成了飓风阿里克斯希金斯，甩狙，反切左下底，没问题，收彩阶段也没问题啊，所有彩球都在点位。76. 80. 82. 好，这样彩球也没有什么悬念的啊，看看有没有百分杆。到现在双方是没有打出百分杆来。这局是有希望破百的，打进粉球是破百。94. 非常完美啊，破百了。这样斯嘉辉4-1战胜罗伯逊，挺进了32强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明天再来丁俊晖的比赛。